喜欢车的是要有条件的，都想目睹丰田 LC60的风采。它也被称为陆地巡洋舰，生产于1980年到1989年。早期的这种车是有2个圆形灯，后来有型号的是4个方形灯。它们配备过汽油和柴油发动机。今天就要介绍一辆1984年生产的陆巡，直到现在都还能开。想来这款车型出来的时候，很多人都没有出生吧？它采用的是生化油器，手动变速箱，配置有点差，没有空调。现在说的话，应该被称为是乞丐版车，但在当年，它是一台像神一样的越野车。复古圆形灯、金属外凸前框等都体现出强烈的时代感。拿标志来说，丰田的第1代汽车标志着首字母的变形，是第2代汽车的标志。现在的牛头标志是第3代。丰田 LC60 的发动机是由铸铁制成，多年来一直未在机器上拆卸。看起来你可能觉得它可能都启动不了了，能点火、顺利加油，没有异常的噪音，这就是陆巡，当时的神车。当初的汽车轮胎是带内胎的，带有压圈。现在很多大型卡车仍然是这种设计，前轮机械离合器后来的低配版本有些还在用。不过这辆最大的缺点之一就是严重生锈，据说它已经是停放了数年，停放的地方非常潮湿，有时甚至浸泡在了水中。框架的防腐性能非常好，布料非常新，内部简约大方，估计很多女孩子都不喜欢它，这是纯机械的感觉，是大多数工程男士的最爱。由于长时间湿气太重，汽车里的味道呢也是非常大，估计吸几口脑袋就会有点晕。纯正的机械式仪表，陆地巡洋舰非常愿意把机油压力表和电压表放在仪表上，可以时刻的让驾驶员检测到车辆的状态，表现万公里，平均1年1万左右。不知道正在看文章的你有没有开陆地巡洋舰的梦呢？